你复制了自己的身份证电话号码发送给你的朋友，你打开了浏览器搜索了某个问题的答案并看得津津有味，你在某个社交软件里同意了位置权限，这样它才可以推送同城信息，你在家闲得无聊拍了几张有点那啥的照片，你心想永远不会把它发布出去。但是当你在操作手机的时候，有人一直在盯着你。你的家庭住址、性别、年龄、身高、体重，是宅男还是靓女，是小哥还是大叔，浏览器都爱搜什么，买内裤一般花多少钱，吃煎饼要不要放葱姜蒜，他都知道，并且根本不需要你允许。我好像并没有办法去阻止信息被窃取，因为我压根不知道他是什么时候偷走的，但是手机本身却可以，所以他可以像数据世界里的警察一样，拿着手电筒把小偷给找出来，并且告诉他下次再进别人家要记得先敲门。在今年初 MIUI 12发布的时候，带来了照明弹的功能，把所有应用的敏感行为都揭露出来，哪个应用正在录音，哪个应用正在摄像，哪个应用正在定位，全部会呈现在用户面前。那个时候我们才知道，哦，原来有那么多的 APP 都在我们不知道的时候盯着我们的数据。而照明弹就像它的名字一样，遮开了很多 APP 的遮羞布。11月28日， MIUI 12.5 发布，在用户安全隐私保护方面又有了一些新的进展，我们一起来看一下。首先是剪切板的隐私保护， MIUI 12.5 加入了对剪切板内容的保护，此前应用默认可以读取我们剪切板中的所有内容，但之后 MIUI 12.5 能智能判断剪切板中的内容是否应用所需要，那如果是就可以放行，如果不是它的读取行为也将会被制止。举个小例子，如果我们复制了某宝的口令想分享给好友，这很明白是一个正常的社交行为，这个默认是需要的。但是如果我们复制了一些带有个人信息的敏感数据，而某 APP 其实并不需要，那它的读取行为就将被制止。其实在今年的 iOS 14上也提供了剪切板的隐私保护，会告诉用户哪些应用在读取你的剪切板。而 MIUI 12.5 则是继续往前走一步，告诉用户之后也将管理权交给用户，那我们就可以自行决定是否给应用授权。第二点是融合模糊定位，那其实现在很多的 APP 都会让我们授权位置信息，我们又不能点不同意，对吧？但是得益于现在的这个定位系统的精准，现在的定位误差能做到2到3米，所以它能获得我非常精准的位置信息。但是真的所有的 APP 都需要那么精准的信息吗？不一定吧。比如说像一些内容信息流的应用，有一个同城内容推荐的功能，那它只需要知道我在哪个城市哪个区域就可以了，它并不需要知道我住在哪栋楼甚至门牌号。所以基于此， MIUI 12.5 会加入一个基于拆分隐私的融合模糊定位，它会智能判断是否需要授权模糊位置，而不是给到精准位置。第三个呢是隐私隔离沙盒，当我们在使用 APP 的时候，弹出的权限里面经常会有一个问到是否可以读取手机存储，那当我们选择授予的时候，它的应用是可以读写所有 SD 卡文件的，其中包含相册和我们的社交应用文件，也就是微信 QQ 的存储目录文件，那这里面就包含了我们大量的个人隐私了。那 MIUI 12.5 解决方案是加入了隔离沙盒，也就是把相册社交应用的存储给隔离起来，那应用就不再可以任意获取，需要获取的时候也会征得你的同意。第三个是浏览器隐私保护，你的页面浏览信息、观看视频信息、社交网站信息等等啊，还有大家那些奇奇怪怪的搜索，可能都会被网络追踪器来获取。那另外还有一个大家很头疼的就是恶意下载。MIUI 12.5 目前是先拦截恶意下载，通过分析用户的操作行为来判断是否可以允许网页触发下载弹窗。另外一个就是上网防追踪，它能够把追踪器识别出来，然后禁止他们这些资源的加载，这样就可以从根源上切断跟踪器的识别和获取能力，来保证我们浏览器使用时的安全。那通过这三个方面的升级， MIUI 12.5 在保护隐私安全上又进了一步。我也会有一些好奇啊，就是到底是谁在做这件事情啊？那么他们有没有什么好玩的故事，以及在做隐私保护上面有什么难点没有？所以我就联系采访了小米安全的负责人王乐。啊，只不过呢，我跟小米公司虽然都在北京，但是北京实在是太大了，我过去一趟来回要4个小时。28号晚上小米11发布的时候，我发了一条微博说再也不来了啊，没想到2天之后我又坐上了去小米公司的地铁。做用户安全隐私保护可以简单概括为3个难点。第一个是技术难点吧，比如模糊定位会需要用到像边缘计算、大数据分析等不同学科的知识，系统安全涉及到整个系统的方方面面功能，需要对整个系统有所了解才能提出合理的解决方案。那做模糊定位需要收集和测试 GPS 基站的实际数据啊，王乐说他组里的工程师就带着电脑在北京、深圳、上海的路上实地去跑，白天堵车浪费时间，他们就晚上跑，
两三个人抱着电脑在车里写代码啊，其实还挺有电影黑客的感觉。第二个是测试难点，因为一个手机上所能装载的 APP 实在是太多了，想要把他们的隐藏行为给揪出来，又要验证 MIUI 的防护工作是否有效，那就需要非常庞大的测试工作。这其中还有一个很有意思的事情啊，测试组有个妹子天天做测试到深夜，测试很多款的流氓软件，那旁边的工程师小刘看到后，默默地在下班时间挤时间做了一个贼牛的流氓软件给他，这样就可以让他更快地测试和找 bug 了。不知道是不是理工科的工程师们都这么可爱。第三点是来自行业的阻力，王乐其实是手机安全这方面的技术大拿了，那他也有很多朋友在其他的公司任职，当时他说把照明弹做出来之后，收到了很多私信来骂他，其实这个也很好理解啊，对于很多厂商和 APP 来说，本来我可以偷偷的把数据就拿走，你搞个照明弹把我们揪出来啊，我又拿不到数据还要被用户骂，这不诚心给大家找不痛快吗？那即便是他被骂得挺惨的，但他还是挺开心，因为他觉得自己在做一件很对的事情。现在无论是国家还是我们个人都在越来越重视隐私保护这件事儿。他的团队成员呢，大部分是在85年到98年，男生占比达到96%以上，也就是我们常规意义上理解的永远在加班的程序员。但是大家干着还挺有干劲，因为觉得自己好像警察一样在默默守护着很多人，然后干的是一件非常正义的事儿，所以他们觉得对了就往下干。那我觉得其实对于他们来说，说句谢谢应该也不用，因为这也是他们的本职工作。我们是不是可以把正义这两个字打在公屏里面，来表达我们对他们的支持？那我们也希望越来越多的厂商都能够把我们的隐私安全保护放在一个非常重要的位置上面，去投入人、时间和精力，好让我们在使用手机的时候能免除一些后顾之忧。那当然了，除了安全隐私保护， MIUI 12.5 还有其他很多的特点，比如说像雪山超级壁纸啊，我们可以看到一天24小时的光影和云雾变化。比如说现在系统桌面的图标和系统自带的应用都是可以全面卸载的，那我们的手机也会变得越来越简洁。那比如说更加流畅、更加节能的动效，比如他们依然没有忘记的对视障人士更友好的触感无障碍等等。比如说和博物馆、动物学家、自然录音师合作的自然博物馆。因为视频时长的限制，我也只选了隐私安全保护来重点跟大家介绍，其他项大家也可以观看其他博主或者 UP 主的评测和体验。那如果大家感兴趣也可以私信我。回到 MIUI 12.5 本身，很多人最开始成为米粉，我觉得是因为 MIUI， 因为他们给系统体验所提出来的问题有人听、有人改、有人去做，因为他们共同参与了一代又一代 MIUI 的诞生，也因为他们在一次又一次跟 MIUI 工程师直接的对聊中发现，他们与那些真正做事的工程师们有一个共同点，那就是真诚与热爱。 OK， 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了。那如果大家觉得还不错，也欢迎大家能够小手点点关注，然后一键三连转评赞支持一下。这里是一大的科技生活，我们下期不见不散。